徐一阳的 Vlog 早上九点，来来来，准备准备准备，三八镜头开始。OK， 一阳，我们今天收工了。谢谢。收工了，拜拜。终于收工了。我要开始卸妆啦！你卸妆水怎么又快用完了？对啊，最近上妆卸妆比较频繁，所以用它比较安心。哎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在快速卸妆的同时，还能呵护肌肤角质层。这个卸妆水卸妆真的好清爽，以前每次都会拖着不去卸妆，但是现在有了它，卸妆一点压力都没有了呢。这个卸妆水我还给身边的朋友安利了不下十次，他们一边嫌弃我话多，然后一边还自己成功种草，真的是。怎么样，我是不是时时刻刻都很有拍广告的感觉？后期这段记得帮我加上字幕哦。那你赶紧到这边来，这边光好。徐一阳十秒广告挑战，你近一点嘛，你近一点才能把我拍得更好看。对，就是这样。你干嘛？你干嘛？你回来，你回来，你回来。好了好了，车来了，赶紧走了。不行，你快回来，我还有一句话没有说完呢。作为忠实的粉丝，这一句自来水我一定要说完。你快快快！好吧好吧，那你动作快点。贝德玛卸妆水。贝德玛卸妆水，温和卸妆不薄皮，强韧肌肤屏障，完美。